空屋一波接着一波，远眺都市里的高楼大厦，犹如海市蜃楼。也是看那个八五大楼，都是蒙蒙的。啊，有的客人说大忙，我说不是啦，别买嗨。那我没有办法把我的肺挖出来给大家看，所以请大家看一下这个滤网有多黑。这里空屋多年，但为什么秋冬空品还是不佳？5月3号星期一晚间10点，公示我们的岛高雄空屋，下次再见。